他们要15年后，他们为什么要再站上街头？这一群工人就是15年以前面对一场恶性的官场鲜艳，这些老板可能跑到中国大陆，可能跑到越南，结果今天我们的政府想要用调动涨基本工资，想要用引进更多的廉价外劳来让当地那些雇主回来创业，这个政府的冲杀小工作都找不到，出水卡在的为了战斗高腰，台湾该洗国库高挂满沙几多，贪官污吏落去死，干也落不多了了。